你好，欢迎来到半展的冥想房间。在这里，你会通过一个简短的想象力冥想，让你紧绷的神经放松下来。好，现在请找一个能让你感到舒服的地方，把你的身体调整到最舒服的姿势，轻轻地闭上你的眼睛，尝试做几次深呼吸。我们的深呼吸是尽量的吸气，让空气进入我们的鼻腔，慢慢的下沉到腹部。慢慢来，吸入足够的空气之后，不需要憋气，自然慢慢的呼出就好。可以适当的控制均匀的呼出，每个人都按照自己的节奏来就好。这不是比赛，这里是属于你的时空。你可以照看着你的内心，自由放松的呼吸就好。今天我们来到一片沙滩，你看到了银白的细沙，在阳光底下反映出你喜欢的颜色。浅浅的色彩你很喜欢，你并不觉得阳光很刺眼。你轻轻地做着深呼吸，吸气的时候，把你肩部的疲劳、头顶的紧张聚集起来。当你呼气时，把这一切通通都呼出去。关注身体的部分，想象你是身在一片美丽的沙滩，就这样吸气，呼气。你感觉到脚底是暖暖的，太阳晒过的大地让你感受到温热。你慢慢地在沙滩上散着步，海边上有一些礁石点缀着这片海洋，远处就是一望无际的大海。今天的大海很平静，就像你的心一样。你能感觉自己在轻轻地抚摸着自己的心，踩在沙滩上，感到软软的。用脚趾头拨弄一下细沙，有点湿湿的感觉。仔细感受一下沙子堆成的形状，它的颗粒感。脚上的沙子只要轻轻一拍，就全部落地，不会对你造成困扰。海风吹拂过你的脸，你闻到了海洋那咸咸的味道。空气出乎意料的清新，你继续自然的一呼一吸。海风没有把闷热和潮湿的感觉带给你，你反而觉得很清爽。海浪的声音一直围绕在耳边，有节奏的。你听着海浪的此起彼伏，感受它给你带来了无限的能量，然后把你的不愉快
通通带走。你走在海水边上，你会不会想感受一下海水冲过脚上的凉快呢？那会是一种怎么样的感觉？是冰冰的，还是有点温暖？你会不会蹲下来，用手指在海水冲过的沙子上写点东西？写了什么呢？是对自己的祝福，还是对生活的期盼？让自己好好体会一下手指尖触碰到沙子的感觉。你看到旁边有些贝壳，你伸手捡了起来。它是什么样的呢？是圆圆的，还是扇形的，还是大大的鹦鹉螺？你仔细地观察贝壳的纹路，用手指在那些纹理上轻轻地描起来。它很漂亮，你很喜欢。呼吸声随着海浪声，你们就像是在演奏你最喜欢的旋律。你把贝壳拿在手上，它也响起了声音，就像是大海在唱歌。轻轻地把思维拉回身体，慢慢地活动一下手指，然后手腕，活动一下脚趾，然后脚踝，轻轻地把手伸直，像画一个小圆一样转动几下，同时告诉自己做3个深呼吸之后醒来。每次冥想最后，我都会让自己做一个唤醒的过程，主要是想象力冥想过后，如果马上活动起来，就会有种昏昏欲睡的感觉。所以想在日常时间里做冥想的话，最后都可以多做一个唤醒的动作。好了，今天的冥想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吧。祝你平和愉悦。